这个裙子我已经穿了，这个丑帽子我一定要戴吗？我们又不是去度假。和男朋友一起去哪儿都是，去哪儿都是度假。哎，你看你这帽子，再看看我这身衣服，仔细看一看，这样人家就一眼就能看出我俩是一对的。嗯、老师，我怎么觉得你有点不太对劲儿？ 你放心吧，这次就交给我好了，你别犟嘴就行。网上说了，和女朋友第一次出去旅行，仪式感很重要。帽子，戴好了。要不我还是回去换一点。你上去吧，那你走。 什么品味？好像是有点大。你向来不喜欢情侣装这种虚头巴脑的东西，说吧，到底什么目的？还不是因为你昨天晚上说旅行是情侣最大的考验。那原来是因为这个呀，那对不起喽。这帽子果然没买。 哎呦，这小情侣感情真好哦，一点都不是我的品味。江老师，我还以为你打算不来了呢。啊，抱歉啊，助理，没提前的跟你。什么提前不提前的，人家这是醉翁之意不在酒，懂不懂啊？无聊，听到没？无聊。 这也是被戳穿了，恼羞成怒吧？嗯，我也觉得你很无聊。我，江先生，这是您预订的三幺三零号房间。谢谢。一间房，你就订了一间房？我怎么可能只订一间房啊？因为一开始不确定你会不会来，但是没关系，我在车上已经预订了一间。 没订上，麻烦再订一间房，不管什么房型都可以。要实在是不好意思，我们这儿已经全部满员，没有多余的房间了。啊，你好，周川订的房间。啊、哦，好的，稍等。周川先生，您的房间在三幺六五和三幺八二。好、哦，谢谢。江湖救急，两倍价格啊！我出三倍。嗯、哎，不用，这本来就是我们的房间，他拿来。嗯、这样吧，处理。 你拿我的房卡，然后我住三住。谁要跟你一块儿睡啊？给你吧，我和我女朋友挤一挤。这样好，谢谢啊。谁要跟你挤啊？已经走了。 嗯，时间不早了，今天你先洗，先洗那我先洗，我先洗,我先洗吧，不准偷看哦。谁要偷看你啊？ 散什么步啊？我这都要洗澡了。正好啊，散完步再洗澡。不散，心情不好。哎，你快点把衣服穿上，别着凉了啊！快点。嗯，还好我自己带了洗发露，香香的。 脸可以显得小一点呢。我洗好了。人呢？赵川。喂，你人呢？肖雨辰约我散步，我晚点回来。 哦，oh, 那你们也别太晚，明天还要跟莫雷尔见面呢。Oh, 好，我知道了，挂了。我到底要说什么，他才能原谅我呢？冷静啊，一定得冷静，冲动是魔鬼。其实我有很多话想对他说，但是一见到他人吧，我就说不出口。要不然，咱们再逛两圈，不，四圈也行。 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啊？嗯，啊，你刚才说什么？来、啊，明天见到莫雷尔，绝对不能提他的处女座。女座看来女模特已经跟你说了，看来你也不是他的假粉。嗯，怎么还不回来、啊？ 回来啦！嗯，我背后藏了什么？一个惊喜。难道终于开窍，给我买花了？给我吧。嗯。嗯啊、哦！我费了好大劲把他们俩钓上来的。哎，这条黑的江雨辰死活不让给我，然后我就骗他说顾白芷在后面，他一个晃神就给我捞上来了。哎，喜欢吗？嗯。 有点意思、嗯，我给他们名字都起好了。这条黑的炫酷的要死的就叫它昼川，然后这条红的白白胖胖的就叫它初礼。嗯，我其实不建议你庸俗的夸奖我美丽、漂亮、可爱。不喜欢啊？这个江雨晨他说，小姑娘就喜欢这种小动物，所以。 我喜欢喜欢，你送我的都喜欢。编辑部不是也养了一缸子这样的金鱼吗？我去找个容器把它装起来。啊，你看啊，他俩在一个袋子里，被我一路提着回来，也没跟它都死。咱俩一定可以的。去、啊、怎么了？ 我呢？周周川被冲进马桶啊！想人么很久了吧？不是，是我刚刚想抽马桶里的纸巾，没想到周川突然间蹦出来，然后就、嗯、我这下罪过大了。嗯，说不定是做了一件功德呢，说不定他到了下水道之后就能很好的生存呢。真的吗？ 这条金鱼还能活下来吗？你没有听说过金鱼返祖的典故吗？金鱼到了下水道了，就会返祖变成鲤鱼，然后生生世世子孙延绵，自由自在的。你能别这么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吗？ 你进来睡吧，但是我只是想让你睡得舒服一点，没有什么其他的意思哦。

也可爱，怎么只有自己奇怪？have got me yet why？却说不出来。我的你，君明明一直都在。我我还以为你已经睡着了，你不，你没有睡着的话怎么办？ 那个，我亲戚来了。谁来了？这大半夜的。哎呀，就是大姨妈来了、啊。 喝点热水，谢谢、嗯。我去冲个澡。 我们把另外一条小金鱼也放生了吧，不然留住成一个人太可怜了。好，都听你的。嗯、怎么起来了？ 说过多少次了，穿鞋地上凉。我就想倒杯水喝。来，先躺好了，手不许伸出来啊，等我一会儿。 这些都是你特意出去买的。我看网上说这么做会舒服点谢谢啦。傻瓜。来，把红糖水喝了。明天就要交稿了，你都准备好了吗？放心吧，我是谁啊？好了，别说话了。 早点睡吧，我陪着你。明天你一定要记得叫稿，最好早点调个闹钟，很早很早就起来写。知道了。 至于周川先生的创作风格与江宇成先生是截然不同的，非常的天马行空，呃，还有很多地方莫莉尔先生需要仔细的再琢磨一下。但有个问题想问一下周川先生：如果在将来我们合作的电影上，呃、周川先生您还要继续坚持这样的我行我素吗？这 Je suis honoré que M. Morel m'ait donné l'occasion de m'asseoir ici et de parler avec vous aujourd'hui. Mais pendant que les partenaires potentiels m'évaluent, en même temps, je les sélectionne également. Je pense que je le mérite. Le caractère de M. Chouchouan est trop obstiné. Je pense que très une collaboration très 啊，我,不好我的，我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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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我我能能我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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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您之所以不喜欢别人提及这本书，是因为您觉得在别人的解读下，已经违背了您当初创作的初衷，也已经不是你自由创作的结果。周川也是如此。执笔之人，一生之至乐在于自由。我手写我心，方能写出血肉我。Bien, c o n t i n u e à manger, je vous en prie. 感谢大家今天的辛苦付出，呃，大家可以继续留下享用晚餐。相信明天莫雷尔先生会给出一个最终的答案。失陪。你要跟你的新朋友好好生活哦。按照金鱼返祖的说法，那条金鱼应该已经变成鲤鱼，说不定他们已经重逢了。我怎么看你好像对评选的结果一点都不在意啊？ 我女朋友不惜得罪莫兰而为我出头，谁还在乎什么结果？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还是个恋爱脑？哦<嘘>，对了，你什么时候会的法语啊？我看他的书一直看的是法文，你没有发现？嗯，还真的没有。这么不关心我还好意思质问我？不是，看你看书的时候，我光顾着看你那个绝帅的侧颜了。这个理由还差不多。 您放心，莫雷尔的机会以后还会再有的。嗯。<主> 莫里尔先生昨天晚上又仔细的思考了一下，想问一下周川先生，您确定还要坚持您的创作风格吗？没错。如果不能自由的表达自己的意愿，又怎么能作为一名作家呢？所以莫里尔先生非常赞赏周川先生的这种态度。 昨晚，处理小姐说的没错。莫里尔先生当年之所以不愿意承认龙克写的痕迹是他的作品，正是因为在别人的解读下，已经不是他自己的意愿了。所以，从这一点上，莫里尔先生非常理解周川先生要创作自由、坚持自己创作风格的这种想法。嗯、谢谢莫里尔先生，不介意我昨日的冒犯。Merci, p o l i 嗯、昨晚周传先生的短文里面的天马行空的想法让莫里尔先生非常的惊喜。当然了，对于合作的困难嘛，莫里尔先生一直是一个喜欢挑战的，人，所以他想邀请您成为他电影的搭档，不知道周传先生是否愿意啊？